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十二月七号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蒋文杰。首先带你来看到的是，卫生福利部为了加深外宾对我国基层卫生单位的了解，特别是安排两位杜克大学的学者以及五位美国卫生福利部的官员，今天前往花莲县秀林乡卫生所，而县长徐祯蔚在卫生局长的陪同下亲自接待，双方进行医疗经验的分享与交流，而美国外宾一致赞叹花莲医疗服务品质卓越，让乡亲都能够拥有完善的医疗照护。县长徐祯蔚表示，花莲因地形南北狭长，因此发展出特殊的医疗系统，在健康长照采用全人整合照护，现在有全国最多的358个文件站和照护站，服务55岁以上长者。这些工作背后都是需要许多社团以及年轻职工来协助，在提供照护服务之余，也让文化能够进行交流。透过我们现在的长照覆盖率是99.9%，是全国最高的。对，长照的覆盖率，这也是我们局长在第一个53个卫生所全部布满的主任完整，然后结合的13乡镇的诊所，以及我们的医院、医学中心，还有地区医院、区医院，把它整个结合起来。卫生局长就表示，目前秀林乡进行全人整合照护计划，是目前全台湾唯一执行论人计酬的方案。在计划执行的时候，卫生所和健保所与慈济医院多次讨论以及共识，设立的目标就是整合照护以及精准的健康，而透过人以本、家庭为基本的照护单位，与外宾进行公共卫生对疾病的预防以及个案管理进行交流，外宾也给予回馈，提供宝贵利见，让卫生单位获得来自国际的最新知识，有助于医疗照护日后的经济以及改善。这次珍贵的参访交流方面都收获满满。记者中央新闻报道。